Muy buenos amigos, hoy por fin os traemos la entrevista a mi abuelo que os habíamos prometido en el vídeo sobre el respeto a los mayores en China. Pero antes de dejaros con él, queríamos aclarar que aunque su tema principal es la guerra, esta no es una historia de heroicidad y acción en el frente. En primer lugar, porque el abuelo de Lele apenas era un adolescente al final de la Segunda Guerra Mundial, la Guerra Civil de China y la Guerra de Corea. Y en segundo lugar, porque sirvió como telegrafista, mensajero, conductor y técnico de la Fuerza Aérea, aunque es posible que los aficionados a la aviación militar disfrutéis con algunos de los detalles que nos ofrece. Sin embargo, creo que su recorrido vital por todas esas batallas puede resultar interesante, y no solo por tratarse de un relato en primera persona, sino también por el aspecto humano que nuestro protagonista resalta en muchas de sus experiencias bélicas. Bueno, pues sin más preámbulos os dejamos con la entrevista que realizó Lele en mandarín, por supuesto, pero que tenéis traducida al español. Esperamos que la disfrutéis. 我出生的话，我是1933年出生。我出生是在吉林，在吉林。吉林省珲春县对。哈达门。我们家都是都是满族，族。但是，比如说您爸爸妈妈、父母会说满语吗？都是满族。会说满语吗？满语。他们有的不完全会，到我们那儿完全是普遍了。 都是汉化了，可能是39年上的学。那跟我还是日本鬼子在东北，我的哥哥当果兵漏，日本。果兵漏是？没当上日本挑兵，没检查上，没检查上怎么办呢？日本人就叫他当劳工，修机场。 到哪个地方他妈修了，我就不知道了。那时候我已经，这个和他分别了，当了几个月，后来他就回来了，回了家了，就解放了。那跟我是45年、46年，我家就解放了。日本鬼子嘛，45年8·15投降嘛，他就。 把枪都撂下来，我们家那个我是住在地主家的房子，地主，我们那儿有的地主他还没死，姓郎，叫郎寿山嘛，他家分了2个兵嘛，分了2个兵给他看活，他光供他饭，就这么事儿，没干几个月，人家就是收走了，把这些部队呀，住老百姓的。 这个家里的这些兵都收起来了，后来就回国了。日本兵还给我一个黄背包嘛，那个我就上学，我过去上学，最后我当兵也带着他，那个挎包不错的，日本军用挎包，帆布的。我本身的话呢，高小毕业。 我是13岁、14岁当兵了，毕业高小毕业，对，我就当兵了。那功夫是东北民主联军，是吧？这个后来改为第4野战军，我们改为林彪部队，我是独立一师，搞。 报话，47年到下半年，东北战争开始。开始的话呢，我这报话也不学习了，我就是抽出来跟首长当通信员，手里拿个小枪，匣子挎了，匣子枪，这个把狗头枪。 长征战役完了以后，首长负伤了，如果要我跟着去，我就跟着他又当通信员了。到了48年，首长出院以后，我就到了后方，沈阳军区改为沈阳军区军工部、军事工业部。制造各种枪，
冲锋枪，各种什么手榴弹，还有各种东西，炮弹。我首长分配到那儿，在工厂里当干部，晚上睡觉还只打黑枪，还有特务。沈阳有好多特务，晚上信号弹经常打。我们当警卫员晚上不睡，白天睡。分配到佳木斯汽车学校、汽车坦克学校。黑龙江啊，最北边的地方，最冷的地方，学了不到1年10个月，最后50年分配到空军。我们是丹东、浪头机场，还有呢大鼓山机场，凤凰城机场，好几个机场。分配到空军，就开始和苏联士兵开始结交，苏联交我们接，边接即边打美国兵，就这样就是抗美援朝了。美国佬就是要打中国，正好苏联在我们国家。我们是50年的22月份开始接收苏联兵，接收完了以后，我们大部队整个几十架飞机，一个飞机每一架飞机都机械员、飞行员地勤、供应大队、汽车连，包括加油、牵引。苏联飞机是MiG-15 bis， 飞还不是中国飞机。最后换为歼5、歼7，那就更进一步了。歼7可以飞1万公尺。苏联飞行员打散的飞机，我们中国飞行员才开始捡上，在大连教的。他回国的时候是在大连，我们请的课，我们从薪金里头，那不发津贴费吗？凑起来，请他们吃饺子，在饭馆，热泪盈眶。苏联老大哥，是不是感情特别好？他们做的那个塑料做的各种各样的东西，纪念品给了我们。我那个纪念品最后坏了，一架小飞机，最后坏了。我没参加，但是我到朝鲜去了3次，找飞行员。我们的部队是供应飞机的任务，开车到朝鲜去，后边大箱坐2个挎冲锋枪的警卫战士，一捆的白绸布，飞行员已经确定是死了，雷达告诉的，我们都有地点。抗美援朝以后，分配到5军，是在杭州跟山门，现在还是5军，到那儿什么任务呢？炮轰金门岛，先是有几个团在那儿，随后他主要是搬到台湾去了。我们后方，我们的飞机到哪儿去啊？这个炮兵、大炮弹，那是陆军的，他们把炮弹运到去打轰完了就飞机，就这样。后来缓和了，我们就没有任务了，分配到哪儿呢？我就分配到空军第5706厂，过去在大连，在那儿待了15年。空军又发展一个新厂，新厂那不是大飞机，也是搞歼击，歼5，这个我们来的时候是
1969年10月份，在湖北安家了。根据部队的需要，空军的需要，我们这儿现在还是中国人民解放军，是吧？空军第5710工厂家属宿舍、家属区。最后结尾，您想说什么？结论就是全世界和平，人民团结起来，和平大万岁！大万岁！这永远的消灭战争。行了，辛苦了，这就和平了，万岁了！和平万岁！最后吃西瓜吧。Eso es todo por hoy. Si el vídeo os ha parecido interesante, os pedimos que le deis un me gusta, lo compartáis o nos dejéis un comentario. Y si queréis que sigamos esforzándonos por este canal, podéis animarnos suscribiéndoos o convirtiéndose en nuestros patrocinadores o mecenas a través de nuestra página de Patreon, donde encontraréis vídeos con contenido extra. Muchas gracias y hasta la próxima. Hasta luego.